在是5月31号凌晨3点47，前往新庄的路上，准备去救车。用的工具就是他妈的3更半夜不睡觉，我还冲他小车坏掉。现在凌晨3点多，我们在新庄修车，按下去。怎么样？这有这个嗲嗲嗲的声音哦。那这个大部分都是启动马达坏掉。我们先从最外面开始检查起哦。那是我们先量测电瓶。哦，这里电瓶良好，有没有？电池是良好的，内阻值是14，健康度是100。看一下启动继电器，它有没有办法过电给启动马达？哦，那这是4灯的灯泡，电瓶有送电到继电器，那剩下就是启动马达坏掉。那剩最后一个启动马达，因为今天已经凌晨3点多了，没有备料，启动马达坏掉。那等一下我们就会回去做个更新。OK， 机车见点找 Hanson， 我在万华等你来。